原本是来东北鹤岗避暑的，但没想到居然热到了35度。每天都喜欢在外面玩的小狗，现在稍微跑一会儿就会喘着粗气。小猫在家里也不玩玩具了，就在地板和凉席上趴着睡觉。于是我赶紧买了空调。师傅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空调装好后，让家里凉快了很多。他俩又开始腻歪，开始在家里跑酷了。有空调了，这下不热了吧？这还不够，夏天怎么能少了雪糕呢？想不想吃雪糕？爸给你做。宝儿，吃个彩椒。水开，等15分钟。小哥哥，吃个鸡胸肉，每个口味都做2个，臭宝和咕噜宝一人1个。吃个菠菜，哟，小菜狗。怎么样？还可以吧？小馋狗，吃个紫薯，先让它冻着。哟，吃雪糕了。你看，雪糕。这个是甜筒，给咕噜。这个是狗爪子的。哎呦，天哪！哎呦呦呦，好可爱！雪糕，好吃的。哎呦哎呦，弄2层。咕噜，快来！哥都已经吃了，你看。咕噜来，哎呦。夏天最舒服的时刻，莫过于和小猫小狗一起吹着空调，吃着雪糕。他们俩也从来不扫兴，每次给他俩做的吃的都会大口吃完。看到他们俩很满足的样子，真的会觉得这一切都很值。